位点灯师，各位监警大德，今天是由后学沈东洲来导读，请把我们的麦克风关一下，谢谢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结邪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无垠空气来，山毒水泡悉出没。正实相无人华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黄众生，自造拔舌成杀劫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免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了古神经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彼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灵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绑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彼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绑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义通，说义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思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众意风刀常淡淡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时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睡
幽邃藏松下，悠游静坐也生家。寂寂安静时潇洒，结寂了不失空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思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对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我能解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银匣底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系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悉是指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诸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豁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桥尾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兮金刚焰。归旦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网络不顺了，中断了。龙象触他，网络不顺了，被弹出来了。以后华宝都要珍惜耶。那怎么这么容易故障呢？太多人在用了，很多不容易啊。有华宝都要珍惜啊，按不进去了，没有办法按进去。永嘉大师正道歌。网络不顺了，再转一圈了，转。还是没有办法进去啊。
没有，还是没有办法进去的，网络不顺。没有办法连线了，按不进去了，网络中断了，赖了，我们常常中断了。昨天也是有中断。
啊。